X 经过下图所转变的过程之后，又回来变成 X。 好，那我们来看这张图的关系。好，它告诉我们，下面先看图中的框框代表液体，圆圈代表气体。一到五可以是化学反应或物理反应都可以。那其中四是两种气体混合后要点燃。那所有转变均在常温常压而且适当的条件下进行。所以从最上面，好，双氧水要能够产生一个圆圈气体的时候，我们就想到双氧水的分解会产生出来的氧气。那再来 X 要产生出来两个气体，这其中一个气体要在第四个条件之下能够混合点燃的条件来看的时候，应该会联想到氢加氧的一个燃烧产生出来的水。那产生出来水如果是气体，当然可以先把它呈现燃烧后的水蒸气的状态。水蒸气的状态，那 X 分解出来氢，另外一个应该是氧，那锌加硫酸，活性金属加硫酸一样会产生氢气，这样就有一个对称性的条件。那一样，氢加氧燃烧也是四，这两个都是四，所以燃烧之后也产生了水蒸气，所以第五个动作它是做一个物理的变化，液化之后又回到了液体的水。 OK， 那我们来从这个推断的图里边可以知道 X 是 B 选项的水，那 Z 的地方是产生氢气。所以这一题答案是 B 跟猪。